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HSK 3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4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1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打，好吗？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打，好吗？现在开始第1到5题。1、我穿这条裙子怎么样？好看不好看？颜色不错，会不会有些短1、我穿这条裙子怎么样？好看不好看？颜色不错，会不会有些短2、这个箱子放哪儿？这箱是茶杯，放左边，放最上边，小心点儿。2、这个箱子放哪儿？这箱是茶杯，放左边，放最上边，小心点儿。3、你的护照呢？不会又没带吧？我记得早上放包里了，我再找找。3、你的护照呢？不会又没带吧？我记得早上放包里了，我再找找。4、这是您要的红酒，现在给您打开吗？好的，谢谢你，请放点儿冰块儿。4、这是您要的红酒，现在给您打开吗？好的，谢谢你，请放点儿冰块儿。5、今天起床这么早啊？去哪儿了？我去旁边那个小花园了。5、今天起床这么早啊？去哪儿了？我去旁边那个小花园了。现在开始第6到10题。6、小王，那个电子邮件你看到了吗？是关于7号那个会议的吧？我正在看。6、小王，那个电子邮件你看到了吗？是关于7号那个会议的吧？我正在看。7、认识您很高兴，谢谢您选择了我们公司。不客气，我们下周见，再见。7、认识您很高兴，谢谢您选择了我们公司。不客气，我们下周见，再见。8、准备好了吗？该你们跳舞了。马上就好，再等1分钟。8、准备好了吗？该你们跳舞了。
马上就好，再等1分钟。9，爸爸，祝您生日快乐。谢谢，谢谢你的蛋糕。来，我们一起吃。9，爸爸，祝您生日快乐。谢谢，谢谢你的蛋糕。来，我们一起吃。10，这次只去2、3天，不用带那么多东西，多不方便呐。没关系，我的行李箱很大。10，这次只去2、3天，不用带那么多东西，多不方便呐。没关系，我的行李箱很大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今天我想早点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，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今天我想早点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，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，下午，他让服务员给他换了一个房间，因为那个房间的空调坏了，太热了。空调的声音太大。11，下午，他让服务员给他换了一个房间，因为那个房间的空调坏了，太热了。空调的声音太大。12，今天是阴天，外面很冷，希望别刮风。你多拿件衣服，看完电影早点回来。今天天气很冷。12，今天是阴天，外面很冷，希望别刮风。你多拿件衣服，看完电影早点回来。今天天气很冷。13，王经理虽然是南方人，但是能说一口很好的普通话，这跟他以前在北京工作过4年有关系。王经理是北方人。13，王经理虽然是南方人，但是能说一口很好的普通话，这跟他以前在北京工作过4年有关系。
王经理是北方人。14。经过1个多月的努力，我们班终于在今年的运动会上拿了第1名，同学们高兴极了。运动会还没举行。14。经过1个多月的努力，我们班终于在今年的运动会上拿了第1名，同学们高兴极了。运动会还没举行。15。儿子，去厨房给我拿3个盘子来，然后叫你爸爸来吃饭。爸爸去上班了。15。儿子，去厨房给我拿3个盘子来，然后叫你爸爸来吃饭。爸爸去上班了。16。您是我们店今天的第1位客人，欢迎您。您要看眼镜吗？这边请。他在眼镜店里。16。您是我们店今天的第1位客人，欢迎您。您要看眼镜吗？这边请。他在眼镜店里。17。想对朋友表示关心，其实有很多种办法。天天见面当然好，有时打个电话或者写个电子邮件，也一样会让朋友觉得你一直在关心他。关心朋友的办法很多。17。想对朋友表示关心，其实有很多种办法。天天见面当然好，有时打个电话或者写个电子邮件，也一样会让朋友觉得你一直在关心他。关心朋友的办法很多。18。很多年过去了，她虽然不那么年轻漂亮了，但我们还是能从她的眼睛里看出，她非常快乐。她越来越漂亮了。18。很多年过去了，她虽然不那么年轻漂亮了，但我们还是能从她的眼睛里看出，她非常快乐。她越来越漂亮了。19。校长的猫叫小白，因为它像雪一样白。它喜欢在校长的椅子上睡觉，而且特别爱吃鱼。校长的猫喜欢在椅子上睡觉。19。校长的猫叫小白，因为它像雪一样白。它喜欢在校长的椅子上睡觉，而且特别爱吃鱼。校长的猫喜欢在椅子上睡觉。20。同一个故事，别人讲给我听的时候，我听着很有意思。但是我讲给我的学生听时，他们说没听清楚，没听明白，
不懂我为什么会笑。他是老师。20。同一个故事，别人讲给我听的时候，我听着很有意思，但是我讲给我的学生听时，他们说没听清楚，没听明白，不懂我为什么会笑。他是老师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李医生，您是骑自行车来的？对，上下班的时候，骑车比开车快。李医生是怎么来的？21，李医生，您是骑自行车来的？对，上下班的时候，骑车比开车快。李医生是怎么来的？22，怎么了？你不太高兴？没有，没有，就是有点儿感冒，有些头疼，没关系的。女的怎么了？22，怎么了？你不太高兴？没有，没有，就是有点儿感冒，有些头疼，没关系的。女的怎么了？23，想好了吗？决定去哪儿玩儿？我想去云南。听朋友说，这个季节去云南最好。男的想去云南做什么？23，想好了吗？决定去哪儿玩儿？我想去云南。听朋友说，这个季节去云南最好。男的想去云南做什么？24，昨天的新闻你看了吗？我别说话了，表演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女的为什么让男的别说话了？24，昨天的新闻你看了吗？我别说话了，表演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女的为什么让男的别说话了？25，冰箱里还有什么水果？没水果了，我打算中午出去买，你去不去？男的准备去买什么？25，冰箱里还有什么水果？没水果了，我打算中午出去买，你去不去？男的准备去买什么
26。这双鞋怎么样？我觉得很漂亮。穿着很舒服，就是贵了点儿。女的觉得这双鞋怎么样？26。这双鞋怎么样？我觉得很漂亮。穿着很舒服，就是贵了点儿。女的觉得这双鞋怎么样？27。昨天我们去爬山，以为你会来。我的一个老同学结婚，所以就没去。下次一定和你们一起去。昨天谁结婚？27。昨天我们去爬山，以为你会来。我的一个老同学结婚，所以就没去。下次一定和你们一起去。昨天谁结婚？28。请问，洗手间在哪儿？洗手间在2层，在电梯右边。男的想去哪儿？28。请问，洗手间在哪儿？洗手间在2层，在电梯右边。男的想去哪儿？29。真奇怪，我最近吃的很少，怎么还是变胖了？你应该多锻炼，去跑跑步，或者去游泳。女的想怎么样？29。真奇怪，我最近吃的很少，怎么还是变胖了？你应该多锻炼，去跑跑步，或者去游泳。女的想怎么样？30。我想买张世界地图，你知道哪儿有卖的吗？附近商店，我没看到有卖的。我有张旧的，你先拿去用吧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0。我想买张世界地图，你知道哪儿有卖的吗？附近商店，我没看到有卖的。我有张旧的，你先拿去用吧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第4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儿吧，一起吃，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儿吧，一起吃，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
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，你怎么了？低着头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是不是可以一边工作一边读书？我觉得很好啊。但我又担心这会影响工作，学习也学不好。女的怎么了？31，你怎么了？低着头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是不是可以一边工作一边读书？我觉得很好啊。但我又担心这会影响工作，学习也学不好。女的怎么了？32，房间打扫完了，我现在去洗洗头发。你那2个同学几点来？ 8点，还有1刻钟。香蕉买了吧？忘了。对不起，我现在就去买。女的刚才做什么了？32，房间打扫完了，我现在去洗洗头发。你那2个同学几点来？ 8点，还有1刻钟。香蕉买了吧？忘了。对不起，我现在就去买。女的刚才做什么了？33，我们今天喝点什么？啤酒怎么样？我看看菜单，我还是喝苹果汁吧。好，我也喝果汁吧。我要西瓜汁。好，服务员，我们点菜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3，我们今天喝点什么？啤酒怎么样？我看看菜单，我还是喝苹果汁吧。好，我也喝果汁吧。我要西瓜汁。好，服务员，我们点菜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4，你的手机怎么了？刚才洗衣服的时候，我忘了把手机拿出来了，不会吧？那手机还能用吗？进水了，不能用了。什么东西不能用了？34，你的手机怎么了？刚才洗衣服的时候，我忘了把手机拿出来了，不会吧？那手机还能用吗？进水了，不能用了。什么东西不能用了？35，您孩子多大了他今年6岁。？6岁的孩子就开始学习圆角分了。是，小孩子学东西很快的。女的认为孩子怎么样？35，您孩子多大了他今年6岁。？6岁的孩子就开始学习圆角分了。是，小孩子学东西很快的。女的认为孩子怎么样？36，弟弟，
你能帮我个忙吗？什么事？怎么这么客气？你能帮我上网查一下我的成绩吗？当然可以。你为什么不自己查？我不敢查，我担心自己考得太差。女的为什么不自己查成绩？36。弟弟，你能帮我个忙吗？什么事？怎么这么客气？你能帮我上网查一下我的成绩吗？当然可以。你为什么不自己查？我不敢查，我担心自己考得太差。女的为什么不自己查成绩？37。名单里怎么少了2个人？对不起，应该是我写错了。你再检查一下，一定不能再出现这样的问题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检查。那个名单有什么问题？37。名单里怎么少了2个人？对不起，应该是我写错了。你再检查一下，一定不能再出现这样的问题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检查。那个名单有什么问题？38。哪辆车是你的？我的车在那边，中间白色的那辆。那我在这儿等你吧。好，你在树下等我，我去开车。关于那辆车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8。哪辆车是你的？我的车在那边，中间白色的那辆。那我在这儿等你吧。好，你在树下等我，我去开车。关于那辆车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9。小刘，已经下班了，怎么还不回家？我今天没带雨伞，我想等雨小了再走。我这儿有2把雨伞，这把蓝的给你。谢谢您。小刘现在最可能在哪儿？39。小刘，已经下班了，怎么还不回家？我今天没带雨伞，我想等雨小了再走。我这儿有2把雨伞，这把蓝的给你。谢谢您。小刘现在最可能在哪儿？40。你看，天上的云像不像只小鸟？小鸟，我怎么没看见？在哪儿？我说的是云，你看那儿。不像。我努力的看，还是不像。他们在看什么？40。你看，天上的云像不像只小鸟？小鸟，我怎么没看见？在哪儿？我说的是云，你看那儿。不像。我努力的看，还是不像。他们在看什么？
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